节，就什么原因呢？就是我们没有人去敢于挑战、承担失败的责任。2012年上半年是关西有最难过的时候，十几亿资金源源不断地砸下去，沈阳库房里还只有一堆做实验报废的机床。正在子公司德国西斯出差的关西友濒临绝望。我德国经理告诉我，他要下周一叫我给他2000万欧元。我走之前，老朱告诉我他要3500万人民币。我上哪挣那么多钱去？所以那天我在柏林宾馆，真是一夜站了一宿。哪怕是最简单的这个功能，你开一个开关的这种功能，你必须都得自己写。5年时间，我们才真正的落定了说。就说是我们把这个事情底层技术做透了，做通了。 i5 智能系统诞生了，这是全球范围内第一款全智能化数控系统。这个具有互联网属性的系统使人、机床和制造过程互通互联，也让沈阳机床从低端生产者一跃成为国外领先企业在同等技术层次上的竞争者。2015年，搭载 i5 系统的五轴机床实现量产。如果我们还是按照国外的老的路径向前去发展，我们是始终是跟随者。你要有发明创造，你要有独立的创新的存在，你才能成为强国。2016年 ，i5 数控机床拿到10000台订单。这是与无数艰辛困顿中坚守的结果。当国家颁授给关西友荣誉时，他感慨道：实业需要长期坚守，耐得住寂寞，但长期的高投入给企业的生存和发展带来沉重的压力。以跻身高处的任何一点臻于完美的努力都异常艰难。尽管有更多的人向他投去尊敬的目光，但目光里总带有一种怜惜，仿佛他是一位悲情英雄。我们高端的机床还有很长的路要走。林宝军，北斗3号卫星总设计师，他负责的中科院第4组北斗3号卫星正在组装，4个月后，也就是2018年10月15日，他们将被送往太空。从这儿接个头。自2017年11月首发以来，林宝军和他的团队已顺利地将10多颗北斗3号组网卫星送入太空。按计划，北斗3号卫星系统在2020年实现全球组网。提供覆盖全球的定位、导航等服务。中科院创新院承担了其中近1半卫星的研制工作，这是一支平均年龄才31岁的团队。刚进来做的时候，81个人，比如说做卫星嘛，有些人连工程都没做，就是大学刚毕业，用了3年0-3个月做了从GPS2到GPS3，20年要做的技术跨越。原来像北斗这种大的长寿命高考的卫星，甚至几年生产一颗已经不错了。其实我们今年的任务要生产8颗星。林宝军曾任神舟飞船应用系统副总设计师。2009年，随着一纸调令，他从北京到上海，带领新团队开始北斗研发。我已经干了15年的神舟相关的工作。干得也挺顺，整个呢也取得了不少成绩。突然接到这个任务的时候，确实是挺突然的，但是当时想了想，是值得干的一件事情，也值得挑战。按规矩，航天系统每次应用新技术的比例不超过30%。航天产品技术攻关有时长达10年，卫星的工作寿命又是10年。新技术可靠性验证的周期是漫长的20年，这是航天事业进步的短板。林宝军认为，新技术不等于不可靠，不仅要突破新技术不超过30%，
还要在关键的核心技术上突破，取得长足的跨越式进步。我当时就提出来用长板导航，导航玩的最要命的东西就是钟，它决定了整个卫星的水平，谁能把这个时间的精度做得越好，谁的水平就最高。我们的时间信息都在纳秒级的，最好的电子表一个月差一秒那就很好的电子表了，我们都是要100万年差一秒。一项事业的进步往往是国家综合实力的提升，这时上海天文台研制出氢原子钟，比传统的进口铷原子钟精度更高。时间精度是很关键的，天地之间时间越同步，误差越小，卫星导航定位精度越高。但氢原子钟毕竟是国产的，国际上也没有先例。要说上这个氢钟阻力很大，很多人就说林总，你上这个东西万一到天上出事情怎么办？制造钟的厂家也压力非常大呀，因为我这个东西出事情了会影响整个全球系统运行。我现在用了两个氢钟两个铷钟，平时让氢钟为主工作，用户得到的是高性能的好的体验，一旦坏了可以无缝的切换到铷钟。按照讲我一个氢钟就能保证10年，我两个氢钟即使都出问题有铷钟在那保底，这就是我的长板理论。北斗三号卫星国产化率迅速突破95%，创新超过了70%，导航定位的精度达到厘米级。在距离发射场不到2公里的测试车间里，来自不同系统的团队正在做最后的检查。为了今天的这份成绩，林宝军和他的团队走了一条艰难的创新路。自己的东西要大胆的设计，大胆的用，通过不断的用，不断的改，甚至比进口的还好用。做了这个北斗的产出，不光是得到了世界一流的甚至领先的技术产品出来了，还造就了一支队伍，造就了一批人。在上海这样的一个地方，那些外企要用高薪挖的那个太多了，这些人能之所以能够留在这里，还是对国家项目的一种热爱。林宝军从农村走来，因为书读得太好，成为全乡百姓的骄傲。在上世纪90年代掀起的市场经济大潮中，林宝军的很多同学去了南方。一同毕业的博士中，有人一个月的工资，林宝军说自己一辈子都赶不上。他也动心过，但那只是一个瞬间。当神舟一号飞船发射时，林宝军是不多的几个始终坚守在岗位上的年轻人之一。我没有这种把国家这种重任肩负起来这种责任，只有我们不做谁来做。实际上从这点来讲，做出一些牺牲有机会，我觉得是很正常的一个事情，对得起我们这个称呼，也对得起这个承诺。中国的航天事业是一代代人的坚守和奋斗造就的，他们的特点就是纯粹，心无旁骛，一步一个脚印前行。不是眼前一年两年十年，甚至100年之后对我们民族对我们国家对人类有好处的这种基础性的东西都有人做，而且有布局，而且有板有眼，一步一个脚印的往前发展，一定是会有未来。4、3、2、1，点火！点火！2020年7月31日，北斗三号全球卫星导航系统正式开通，全球范围内已经有137个国家与北斗卫星导航系统签下了合作协议。15年心系飞船，13年逐梦北斗。但林宝军只是许许多多的航天事业逐梦者之一。
与林宝军的博士后不一样，王蜀群是一个普通工人，但他的钻研精神使他成为能工巧匠，还站到了科技最前沿。杨立伟说，王蜀群能够让航天员放心地去执行任务。来，夏超伟，科学家他们可能是一个事物原理性上的一个创新，是一种从无到有的一个创新，但是我们一线工人可以做从一到二的创新，从二到三的创新。我们不要看不起这种小改小革，你小问题都不屑于解决，那你将来怎么去解决大的瓶颈问题？当中国进入载人航天时代，航天器空间交会对接技术成为关键。王蜀群就是装调对接机构的人。空间交会对接要求天衣无缝，绝对平稳，有一丝偏差就要危及宇航员生命。王蜀群分析了150万个数据，制定出方案。研制过程中，王蜀群牵头研发的专用设备就达50多台。2011年11月，神舟八号与天宫一号对接成功，这是中国第一次的空间飞行器自动交会对接。两者在太空中形成了一个刚性的密封通道，整个过程5分钟。为了这5分钟的话，花了一个16年的时间，也就相当于我们面壁了16年，就为了那5分钟的破壁。往往一个国家的这个科技进步，就是来源这些基础性的工作，面壁半生，只为破壁。10年弹指而过。2021年10月16日6时56分，神舟13号载人飞船采用自主快速交会对接模式，成功对接于天和核心舱镜像端口，与已对接的天舟2号、天舟3号货运飞船一起组成4舱组合体，太空之吻成功了。2011年，如果我没记错的话，我们一年可能只有几发的运载的发射任务量。今年的话，我们要完成30多发的运载发射任务量。我说，我们以前可能是在走路，现在需要我们奔跑起来。一线的产业工人也不具有创新能力的话，实际上是支撑不起来我们航天奔跑的速度。从神舟8号至神舟14号，天宫、天舟、天和核心舱、问天实验舱，截止至2022年7月25日，对接机构经历了14次飞行试验考核。王蜀群说，每一次的成功都是一个新的起点，新的任务已经来了。